配合所有训练课程，突破自我的极限。我现在目标就是，2小时40。一些比较重大的比赛，他们的准精英就是申请的那些成绩，就是一定要在25内。所以我现在的目标就是，我能够以我的成绩去申请我想要比的比赛。痛苦，因为我之前都没有在练间歇，然后就开始加入 First 42的时候才开始有教练带我们，所以我们现在会跑一些间歇啊、长距离、Tempo Run， 我才知道哦，原来还有这方面的训练。原本都自己跑，然后认识教练还很好相处，和蔼可亲的，然后同伴也都很不错，大家打成一片这样。觉得一起跑好像跑得更快，就每次都很期待团练的时候。假设说自己素人就是常常就是跑了就有运动到就好，然后练到这里就是可以有一个目标，然后因为大家我觉得是有群伙伴的羁绊，所以你就是大家说我今天课表跑了，然后你没跑你就会觉得有点不安，然后你无形之中就是会想要跟上大家，就会想要努力的去进步，然后也会努力的把课表吃下。跑步鞋子是最重要的，然后我之前就有穿过那个 P33， 我就觉得很好穿，而且我的 PB 是用那一双破的，然后就觉得 Nike 真的鞋子好穿。就是 Track 6这一双，其实我现在就是穿这一个，就是那个 Bright Knit Track 6，其实它就是还蛮轻的，然后我觉得不管是长距离还是短距离，我都觉得它还可以蛮耐操的。我觉得运动什么时候都不嫌晚啊，就是你要几岁开始都可以，然后就要那个目标，你一定要先定一个自己摸不到但是好像可以摸到的目标，你就会一直朝那里前进。我觉得人应该会比自己想象中的还要强大一些，所以就是极限是自己想出来的，我觉得只要有心应该是可以突破自己的极限，跳脱舒适圈，然后可以找到更好的自己。